最让你吃惊的是什么？政府中存在的巨额浪费和欺诈，这太令人震惊了，简直匪夷所思。我们经常随随便便就遇到10亿美元或更多的浪费。你知道，比如一个简单的调查，实际上就是一个只有10个问题的调查问卷，用 SurveyMonkey 大概花1万美元就能完成，但政府却为此支付了将近10亿美元。就一个问卷调查10亿美元，就一个简单的在线调查，问你喜欢国家公园吗？之后完全没有任何跟进，要如何处理调查结果？这项调查就这样石沉大海了，太离谱了。乔戈比亚除了伊隆之外，你也是这里的几位亿万富翁之一，爱彼迎的联合创始人，你也想来帮忙。我大概在2月份的时候碰巧遇到了安东尼和伊隆，他们跟我提到了一个关于退休事务的矿井，他们说需要有人帮忙解决政府的退休流程问题。我喜欢挑战，所以就加入了。结果发现宾州真的有一个矿井，存放着政府退休流程的所有纸质文件。想象一下，这个巨大的洞穴里有22000个文件柜，堆了10层高，存放着4亿份文件。这个流程始于20世纪50年代，过去70年来基本没什么变化。当我们深入研究后，发现有些退休案卷的文件多到需要用叉车来运，所以这个流程以前需要好几个月，而我们将把它缩短到几天。会将其数字化吗？没错，这将是一个在线数字化流程，最多只需要几天时间。我真的认为让公务员经历这种流程是不公平的。这个流程比今晚一半观众的年龄还要老，所以我们坚信政府服务也能提供像苹果店一样的体验，设计精美，用户体验卓越，系统现代化。现在都是手工作业。是的，退休流程完全是纸质的。毫不夸张地说，人们用大信封装着文件送进一个巨大的矿井里，因此每个月退休的人不能超过一定数量，是大约每月8000人。我们是这样发现这个问题的。当时我们说我们鼓励自愿退休，他们说他们最多一个月只能处理8000份。而且在正常情况下，光是处理一个人的退休文件就需要6到9个月，而且他们还经常算错。所以我们就问，那为什么退休要花这么长时间？他们回答说，因为那个矿井。我们就问，你说的矿井是什么意思？矿井跟退休有什么关系？这时我们才发现，所有退休事务仍然是通过纸质文件处理的，而且处理流程和1950年代完全一样。如果你对比一下50年代矿井刚启用时和现在的样子，看起来是一样的。不可思议！你觉得要多久才能改变现状？我们正在尽力加快速度，可能接下来几个月我们就能完成这个改革。而且你知道吗？为什么我们要让联邦雇员经历这样的流程？他们居然需要参加培训才能从政府退休。为了退休，人们必须参加一整套培训项目。我认为我们可以为他们做得更好。莫加德，西地政府效率部工程师，你是首批进入这些机构查看计算机数据集的10几位工程师之一，请谈谈你的发现，也为那些不了解这个流程的人解释一下。好的，我想说，最初让我对政府效率部感到非常兴奋的是了解到政府计算机系统的现状。据估计，政府在信息技术方面的花费约为1000亿美元，而且这些资金用于维护运行超过50年的系统。比如像社保系统或国税局的系统，所以这些非常关键的系统都很老旧，维护成本非常高，而且改进这些系统的努力常常严重滞后。所以我想，我是一名软件工程师，也许能在这方面发挥一些作用。这基本上就是从宏观上激励我的原因。比如说，关于社会保障金有很多谜团，也有很多说法。民主党人对此是这么说的：马斯克试图削减数十亿美元的社会保障金，这太荒谬了。马斯克和川普已经盯上了削减社会保障，他们的目标很明确。从内部瓦解社会保障体系。你接触的是电脑系统，那边是什么情况？你在做些什么？
这里的情况不太一样。我们正努力对社安系统进行2方面的改进：一是帮助那些合法领取福利金的人，保护他们免受欺诈；二是改善用户体验。我给你举个例子，在社安局，我们首先了解到就是他们每天都会接到试图更改直接存款信息的电话。所以当你想更改银行账户时，你可以致电社安局。我们了解到他们接到的电话中40%都是诈骗电话40%，接近50%。是的，他们是这样盗取人们的社保金的。他们打电话进来，声称自己是退休人员，然后他们说服接电话的社保工作人员更改资金流向的地址，实际上钱款就流向了某个骗子。这种事每天都在发生，然后有些人就收不到他们的社保金了。这都是因为社保系统里存在的各种欺诈漏洞。你们如何让人们放心，你们所做的事情不会影响他们的福利？实际上，我们的工作会帮助他们的福利。由于政府效率部的工作，合法领取者将获得更多社保金，而不是更少。我想强调一下，由于我们的工作，合法的社保金领取者将得到更多钱，而不是更少。好的，我想强调这一点，而且请大家记住我说的，将来事实会证明我是对的，我们以后再来验证这一点。华盛顿邮报说，本月社会保障局网站因服务器超载，在10天内崩溃了4次，导致数百万退休人员和残疾退伍军人无法登录在线账户，这让人们非常恐慌。这种情况会改变吗？是的，我们会确保网站正常运行。这是你们介入造成的吗？不是。跟你们正在做的事儿有关吗？没有，社保系统存在的问题非常多。比如，系统里有超过1500万个年龄超过120岁的人被标记为仍然在世。那是个准确数字吗？1500万吗？没错，从2008年起，就有一份监察长报告指出了这个早就存在的问题了。社保局里有一些很棒的员工，他们在2008年就发现了这个问题，但当时什么也没做，所以有1500万到2000万个明显是欺诈性的社会安全号码在流通，这些号码只会被用于不良意图，不可能用于好的目的。因此，政府效率部目前正在仔细认真地审查这些号码，确保清除所有欺诈性的社安号码。布拉德·史密斯，你在卫生与公众服务部工作，与联邦医保、医疗补助和国家卫生研究院直接相关，你有什么发现？我们在 HHS 的工作中主要致力于几件事：第一，确保我们继续拥有世界上最好的生物医学研究；第二，确保我们全力保护联邦医保与医疗补助，这也是川普总统一再强调的。但其中还有很多改进空间。那么，以国家卫生研究院 NIH 为例，今天如果你是 NIH 的研究员，当你从你的大学获得了100美元的科研经费时，你可以支配其中的60美元，而你的大学支配40美元。我们提议的新政策是，你可以支配其中的85美元，而你的大学只支配15美元。这样就有更多资金直接流向那些研发新疗法的科学家。再举一个国家卫生研究院的例子，如今它有27个不同的中心，这些中心是国会随着时间推移设立的，通常按疾病种类或身体系统划分。目前研究院内部有700个不同的电脑系统，700个不同的电脑系统，700个电脑软件系统，而且它们之间互不相通，有27位不同的首席信息官。但是如果你想取得重大的医学发现，你必须有相通的数据。等等，你说有27个首席信息官？没错，他们大多都不懂技术。很多都是这样吗？有很多机会可以让科学发展得更好。所以当我说我们的工作是技术支持时，我可是认真的。是，我们必须修复这些计算机系统。如果计算机之间无法互相通信，研究就无法进行；如果计算机无法保持在线，人们就领不到社会保障金。所以我们现在面对的是大量失效的计算机系统，这些系统导致人们无法领取福利，阻碍研究进行，而且欺诈风险极高。我们正在着手解决这些问题。
这包括人工智能吗？是否整个系统需要进行改变？我想，这正是人们所担心的。是的，就是他们不知道这一切会变成什么样，是否会影响每个人。这会对人们产生非常积极的影响，所以我们正在进行的这些改革将确保美国政府的偿付能力，确保美国的财政稳健。这就是我们努力要做的，就是确保人们未来能领到他们的福利，而且只有当国家以健康且有效的方式运作时，你才能领到你的福利。阿姆斯特朗司法部人事管理办公室，你曾是做并购业务的摩根士丹利的银行家，你是懂钱的，现在有大量的资金在流动，大量的资金在流失。如果你看看联邦政府及其人员体系的运作方式，几十年来，它实际上一直是一种只增不减的机制，所以只增不减，只增不减。所以这就导致了职能重复、人员冗余以及职能错位。举几个例子，比如职能重复，布拉德提到了有27位首席信息官，如果你让布拉德继续说下去，他可能还会谈到宣传办公室。我想在卫生与公众服务部，你们有40个独立的宣传办公室，对吧？40个，对，这并不罕见。有好些这种情况，这些不会让人变得更健康。这不是说员工不好，有很多勤奋工作的人接受了这些工作，这些职位是存在的，他们申请并得到了，也在做分内的工作。问题在于40个办公室在做重复的工作，所以就存在这种人员冗余。一个典型的例子就是国税局有1400人专门负责配置笔记本电脑和手机，所以如果你加入国税局，你会领到一台笔记本电脑和一部手机，设备会为你配置好。那么如果国税局的每位职员每天为2名员工配置设备，那么1个多月就能为整个国税局完成配置，1年可以重新配置12次。这毫无道理，为什么要用1400人负责分发电脑和手机呢？没错，国税局的这种事1个月就处理完了，所以这完全说不通。川普总统已经说得很清楚，要用手术刀而不是斧头，我们就是这么做的。而且一旦做出这些决定，我们非常注重慷慨体恤，有同情心，并给予每个人尊严和尊重。如果你看看人们开始离开政府的方式，会发现主要是通过自愿途径，有自愿提前退休计划，也有自愿离职补偿金。我们还设立了延迟离职计划，也就是8个月的遣散费项目。我们非常倾向于采用这些期限较长、待遇优厚的计划，让人们能够离开，并在私营部门找到新工作。大家可能听到了很多关于强制裁员、RIF 和解雇的消息，但截至目前，实际上收到强制裁员通知的联邦雇员比例不到 0.15%， 不是 1.5%， 是不到 0.15%。所以如果他们离职，可以选择哪种方式？是这样，基本上没人被解雇。汤姆·克雷布斯在财政部工作，能接触到支付系统并监督所有对外付款，但基本上这些款项最终去了我们不知道的地方，对吧？是的，布拉德。不幸的是，情况确实如此。你知道，作为一家大型上市科技公司的前首席财务官，我们实际上是在尝试将上市公司的标准应用于联邦政府，而如今联邦政府的财务运作和财务管理方式着实令人担忧。实际上，联邦政府的所有对外支付款项都只通过一个银行账户来发放。只有一个银行账户吗？只有一个大账户。哇！这个账户很大，几周前里面有8000亿美元，但这是财政部的普通账户。所以当你听到我的一些同事在这里谈论欺诈问题时，你肯定会问，为什么在金融层面会允许这种事情发生？原因其实很简单，但却令人担忧。财政部一直如此，多亏了川普总统，我们正在解决这个问题。事实上，他前几天刚签署了一项行政命令，旨在保护美国的银行账户，因为这确实是纳税人的钱。你知道，我们正在改变这种文化。过去的文化一直是对财务运作不太关心，也不致力于做正确的事。每年有5000亿美元的欺诈，还有数千亿美元的不当支付，而我们无法通过审计财政部出具的合并财务报告
无法通过审计，我们存在重大缺陷。这意味着，如果我是一家上市公司的首席财务官，我会因此被免职，我将无法提交财务报表，也无法发行我们需要的证券，我们将通不过审计。对，联邦政府无法通过审计，不可能的。事实上，要想通过审计，你需要提供必要的信息以通过审计，你需要有支付代码，你需要有支付说明，你需要有一个人可以联系以了解为什么会进行这笔支付。在联邦政府，这些东西没有一个是强制性的，直到最近，直到几周前。事实上，也许直到1周前。对，我们为超过580家机构提供服务，而直到最近，基本上他们只管付款，财政部会尽快把钱发出去，没有任何核实。所以我们现在做的，就像任何家庭都会做的那样。想象一下，你是一个家庭，有一个银行账户，每个人都有一张关联那个账户的银行卡和支票簿，不仅仅是你的孩子，不仅仅是你的父母，还有你的姻亲、你的远亲，他们所有人都可以动用这个账户里的资金，没人过问花钱的细节，无需说明理由，无需核实。泰勒·哈桑，内政部的，你是前石油公司的首席执行官，你在资金获批前负责审核合同，你有什么发现？伊隆和史蒂夫有点抢了我的风，但我确实找到了那份天价的调查问卷的合同，我这儿就有一个样本，这个活儿我高中时就能做，不是吗？我还找到了编，就这么糟。我是在周末发现这些问题的，因为在拜登政府执政期间，内政部内部完全没有任何部门监督，完全没有。我们现在正在审查每一份合同，每一笔拨款。当我注意到不合理的事情时，我会把这些问题提交给伯格姆部长，他非常出色，他是一位商人，他非常支持政府效率部，和他共事非常愉快。这场较量，一方是积弊已久的政府，另一方是你们这些商界人士，这是否就像两列火车迎头相撞？我的意思是，这看起来相当具有颠覆性。这是一场革命，而且我认为这可能是美国独立革命以来政府内部最大的一场革命，但最终美国的情况会好得多，美国财政会更稳健。人们依赖的关键项目将能正常运作，未来将非常美好。但是在这个过程中，我们会收到很多抱怨吗？当然会。你知道，我在PayPal学到的一件事就是，抱怨的最大声、最义愤填膺的，往往是那些骗子，这一下就露馅了。你理解他们的担忧吗？你知道有些非政府组织有多离谱吗？比如给斯泰西·艾布拉姆斯那个非政府组织的20亿美元，那个组织基本不存在，却突然获得了联邦政府拨给的20亿美元。人们不禁要问，凭什么？类似的情况还有很多。我觉得大多数人凭常识都会说，这种欺诈行为必须结束。他们担心的是94岁的老母亲领不到社保支票，或者没拿到她应得的福利。对，我们想说的是，实际上正是因为政府效率部的工作，那位94岁的祖母才能拿到她的支票，她不会像现在这样被骗子骗走钱，而且联邦政府的偿付能力将确保他能继续收到那些社保支票，确保联邦医疗保险能继续运作。如果没有这些，我们都完了。我们之所以这样做，是因为如果我们不这样做，美国就会资不抵债，就会破产。到时候谁都拿不到任何东西，